好，我是 Carter 又来了。今天 Carter 为大家带来什么样的新产品呢？这个是我们益生新推出的专属姓氏客制化胶膜。很多朋友都问 Carter 啊，哎 Carter， 我很想印客制化衣服，但是我不知道印什么。没关系，你自己的姓氏就是最特别的。OK， 那这样一张 A3 大小将近100个图的客制化胶膜要多少钱呢？ OK， 你就以为要10000吗？要1000吗？不用，今天我们益生友情价只要298元，298元就可以将近有100个图的胶膜，让你带回去马上做转印了。好，接下来 Carter 为大家介绍怎么样来做印制哦。好，来，接下来 Carter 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姓名客制化胶膜如何做使用。OK， 我们客制化胶膜拥有免制版、免切割、免挑制的特性，所以只要购买我们的姓名客制化胶膜的话，你买回去。你用剪刀把你想要印的部分剪下来，然后再透过我们的 T 恤标尺找出你想要印的位置，比如说想要印在我的3英寸处这个地方，对齐好位置之后，然后再透过我的耐热胶带把它粘上去，固定好位置，然后确定它不会做移动。固定好位置之后 ，OK， 那接下来再把它放进去，然后热压15秒 ，OK。15秒后，我们的数位直喷胶膜，我们的姓名客制化胶膜，它就完成了。OK， 如果在家的话，它很简单，你只要购买我们的姓名客制化胶膜回去，你用剪刀把你想要印的部分剪下来，然后把它贴上去，它可以完成了。那在家也可以做熨斗做使用。好，现在15秒到了，把它拉起来。OK， 那大家要记得哦，我们的胶膜部分它是属于冷丝。所以刚印好的时候，或者是你用熨斗刚烫好的时候，你不要马上把它撕掉，你一定要等到冷的时候再把它撕掉，你的胶膜的字才会把它显现在上面哦。OK， 现在我们的胶膜已经冷却了，冷却之后非常的简单。OK， 我们只要这样，轻轻的把它撕掉。OK， 我们的胶膜字就已经上去喽。好 ，OK， 现在我们已经完成了我们的专属姓名客制化胶膜 ，OK， 它有免挑制、免制版、贴割的一个特色，我觉得很好看。OK， 各位喜欢的朋友可以马上到我们的官网直接做下单哦。